提及乌鸦，大部分人的第一印象可能是不吉祥，但实际上，乌鸦的性格在动物界中简直就是一逗逼，感觉就是一股天不怕的黑暗势力。真怀疑它的肚子里除了胃，全是胆。除了敢骑猫头鹰身上，甚至还敢跟老鹰抢肉吃，真不怕被反杀吗？除了抢食物之外，还很喜欢从后面偷袭其他动物，最喜欢常做的就是叼尾巴。这种偷偷摸摸从后面偷袭的姿态，真是贼烦。乌鸦，管你是谁，老子都照其不误。猫头鹰，滚！上对天，下对的，管你飞禽走兽，老子照样欺负。实际上，乌鸦是一种智商很高的动物，简直可以说是聪明到恐怖。乌鸦可以记住一个人的脸长达2年以上，甚至还能记得这人曾经对它做过什么。乌鸦作为一种群居动物，能发出250多种警告信息。除此之外，它们还实行一夫一妻制，会为其他死去的同伴举行葬礼。可以说，其聪明程度简直恐怖。